家好，欢迎大家来到石涛聚焦，这是今天的第四个聚焦，那加上今天拍了今日点击，这是第七个。我原来跟大家解释过，5年前我们干过这事儿，五年前干过这事儿，2012年、2013年，原因就是说当时消息太乱了，各种说法太乱，谁也看不明白。胡锦涛、温家宝得着机会可以干掉江泽民、曾庆红，不敢干。那江泽民、曾庆红呢，折了薄熙来、周永康、王立军。折的原因呢是女人，对吧？那习近平在这种最闹、最折腾的过程中呢，知道自己被人耍了，啊，知道自己被人耍了，因为他是这个。曾庆红保举，然后他上来的。当他被人耍的时候，他看到薄熙来的状况，对他的态度。而其实我们能知道的，在中共太子党红二代当中，薄熙来看不起习近平，啊，薄熙来看不起习近平。那薄熙来看不起习近平，而习近平相对来讲，他是给薄熙来面子，王岐山也给薄熙来面子。有一张照片到现在也没被封杀，王岐山跟薄熙来之间握手，对吧？大家是一块长大朋友了，就那不错了。那你谁跟谁怎么样呢？对不对？如果朋友觉得不是那么回事，你看看薄熙来对邓朴方对薄熙来的态度，陈元对薄熙来的态度，你对比下来，因为特别邓朴方。跟薄熙来有过这样的肩错肩的照片，薄熙来根本不这个邓朴方不尿薄熙来，薄熙来低头，所以什么原因的低头是他们自己家里的事儿。但是你知道，在太子党当中，他们之间的分歧冲突很大，而在当时的情况下，都说红二代，红二代根本不是一个团伙，就像团派不是一个。权力之派，真正权力的支派，江泽民、曾庆红。为什么？他把中人每一个人的恶的一面都是最大、最无节制的放纵了。那都是每一个人从自内心的深处，脚后跟那块皴，对不对？胳膊肘这块死皮上喧嚣起来的贪婪的那种。腐败的战友，所以这是我们当时在分享节目中，我觉得这假说不完了，你就搞不清楚谁是谁。所以当时的习近平是最低调，低调的习近平最大的举动就是九月份的神隐。今天现在不是，现在是习近平、王岐山干活，不说话干活，说话的时候说的都是冠冕堂皇的话，但干活是什么？就咔嚓咔嚓，他那一套出不来了，就是他只要不拿出来的时候，没人知道他到底要干嘛。当他拿出来的时候，就已经有人头落地了。他现在就干这种事儿，那干这种事儿呢？结果在不同的媒体中，同样也有炒作，同样也有说法，而这种炒作和说法都大多秉承着原来的一些，有些他听起来是消息，但是消息来源呢？不太好确定啊，不太好确定，不像原来是。那昨天应该这个消息是昨天出来的，房峰辉和张扬为什么突然落马？8月27号、28号，他说是涉嫌政变，那这个罪名大多了。19大前，房峰辉跟张扬落马，外界猜测。他们两个人有不轨行为，而前哨杂志，前哨是很少登出东西来，但有时候登的内容都比较相当的有力度。前哨杂志10月号称，房峰辉跟张扬暗中抵制习近平，肃清郭伯琼、徐才厚遗毒，多方保护他们的老战友、老同学、老乡。早已引起习近平不满，所以本来打算在19大军委换届时让他们提前退休，
啊，所以这里就说出来了，那谁是被他们保护的老战友、老同学和老乡？老乡好找，老什么叫老战友了？同学。但是肃清徐才厚、郭伯雄的遗毒呢？我们知道，从9月19、9月18号，纪委派下去4个巡视组，在中共军队当中进行大清，再次大清洗，肃清徐才厚、郭伯雄遗毒。那一直到10月18号，把副军长以上的都给看起来。那你从这点上说是对的，啊，他应该是这么回事。那他说，但是习近平的做法引起了房峰辉和张扬的心怀不满。习近平在军改的时候提到，军政权和军令权得分开。那结果房峰辉的总参谋长呢，那他没有军令权就完蛋了，所以他说就变成了军委秘书长，啊，变成了军委秘书长，打杂事儿的，给习近平打杂事儿。因为秘书长，习近平是军委主席，是指挥部的最高总指挥嘛，而总参长本来是真正实权的人物，我们节目中也是这么说的，但人军改是这么改的。然后他说叫军政权，军政权呢，张扬的总政治部只剩下提供资讯的权利，他没有决定权，对吧？他没有决定权，他只有就是一个部门。所以两个人觉得自己叫高级传令兵，是都得向习近平汇报，其实就剥夺了，就是否定了原来的军委，对吧？你跟我们前面分析的一样，否定了原来的军委，那他要夺得兵权是这样。所以本来在十九大上有望升为军委副主席的房峰辉、张扬却被要求退休，所以两个人心怀不满。房峰辉、张扬密谋在十九大前发动军事政变，没想到军机泄露，习近平果断下令抓捕两人，粉碎了这场军事政变。这么描述，没说前因后果，有那个前因了，但他们怎么军事政变和怎么泄露的没有，文章里也没有提供两个人军政变的计划和细节，什么都没有。所以这是一个，你只能这么说了。五年前原来也是这么传闻的。星岛日报9月1号说，两个人违纪，8月29号被抓，这是首次现职的中央军委委员被抓。那房峰辉21号还见了泰国的总司令，但26号他的职位就被李作成接替。是，这是什么？这是我们当时讨论过。而张扬落马呢，他的最后露面的时间早，5月22号，当时会见的是安哥拉的武装部队的司令，副总参长。明报8月31号说，房峰辉因为与郭伯雄有关，从而接受调查。啊，这个我们都原来跟大家一直都提到过了，啊，全都提到过了。这里提到8月中旬，《动向》杂志登了一篇文章，是王军涛的。王军涛当时提到，孙政才被拿下，京西宾馆开会和这个7月29号的沙场阅兵，显示习近平呢，说正在弹压一场预谋中的政变，或者刚刚粉碎一场政变。这是他当时提到这么个说法，啊，提到这么个说法。而印度斯坦时报9月5号一篇文章说，中印撤军的协议是在习近平更换了总参谋长之后，房峰辉之后达成的。这里的意思就是，房峰辉却是中印冲突的当中的关键人物，啊，房峰辉是中印冲突的关键人物，那可能是，可能不是了。所以这是我们看到当时的这里有关的报道是，就是这些了。那这种报道做法，这种说法呢，我们跟大家说过，原来是这样，啊，那个时候我们看到的故事一般都是这么出现的。那另外一个，这是刚刚出现的消息，
就是围绕军委会怎么样。我们记得说军委我以为我节目中说过，我说军委肯定被干掉了啊，军委应该是被干掉。军委被干掉的原因是因为习近平对整个军委都不感冒不喜欢，对整个军委都不感冒不喜欢。那被干掉的原因就是徐才厚郭伯雄在这么多十年里面的操守做法，造成了习近平对整个军队掌控不了，所以他必须从根本性改变。那我们曾经报道过说出四个军委副主席，其实我眼睛里认为都不关重要，现在的说法都不确定。我就是说那话，你如果房文辉下去一开始没人知道的话，孙政才下去没人知道的话，没人知道习近平真正想做的，所以我们看到的只是一些报道了。24号明报说军委维持两名副主席但人员缩短，现在的八名委员呢变成国防部长总参谋长军委政工部主任军纪委主任四名委员，那就改了，那完全改了。而星岛日报说四名军委副主席应该是许其亮、张又侠、魏凤和和吕泽成。明报却认为呢，张生民就是军队当中的纪委书记、中将，很可能被破格提拔成上将，很可能被破格提拔成上将，从而进入到军委，从而进入到军委。这里面都是有着，我跟大家说，这里面说的都是不同的猜测。我觉得他没有办法去真正确认的，就是因为现在的状况，就是因为军队，习近平今天走到这份上也就这样了，那我个人倒觉得有一点非常可能性，如果习近平进行政府的大转型，就是权力政府的大转型，削弱党在政府权力当中的体系的话，他进入国家正规化的话，国防部长他改成文官而不是军人。如果国防部长改成文官，我说的前提就是说，第一，他在大阅兵的做法跟别人都不一样，他可以把军队的所有肩架结构都打散了。那如果从这个角度上说，包括什么首长好改成主席好，如果从这个角度上说的话，他把国防部长把从军人改成文职官员，将在国际社会中大大提升他的声望。而他所设定的政府行为，就是说权力从共产党的权力系统中向国家系统中转型的话，从这个角度上说的话，你会看到他更能被人们接受，而他的转型的意向呢就更明显。所以国防部长是不是文职官员可能是个试金石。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